各位好，欢迎收看《中国经营者》，我是曾杰。今天是我们电商系列第2集，我们要采访的是天猫 CEO 张勇。天猫原本叫做淘宝商城，2011年6月从淘宝网中正式独立出来。如果淘宝是由个体户组成的网上集贸市场，那么淘宝商城或者说天猫就是由正规执照的商家组成的网上商城。独立第1年，淘宝商城的销售额就过1000亿。超过了他身后京东、苏宁易购等4家电商的销售额总和。然而，去年10月，他的一次变革引发了大批中小卖家的强烈不满，他们还集体发动了网络攻击战。这次被称为10月围城的事件，甚至惊动了国家商务部。10月围城的背后原因到底是什么？身为天猫 CEO 张勇又有哪些反思呢？下面请进入今天的中国经营者。2011年10月10日，当时还叫淘宝商城的天猫公布了2012年新的招商续签规则，其核心简言之就是门槛抬高了。新规则一发布，立即引发了大量中小卖家的强烈不满，他们愤怒于淘宝单方面更改游戏规则，并迅速集合起来，用网络攻击无辜大卖家的方式，试图获得与淘宝的谈判筹码。这场持续了1周的革命，席卷了几万个中小卖家，并被媒体高度曝光，被赠名“10月围城”。10月围城的事件对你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我觉得放在任何一个 CEO 的肩上，可能都是一个很艰难的时刻。确实，那是一段非常难忘的经历啊。张勇，天猫 CEO， 他曾在安达信和盛大担任金融财务工作。2007年，以首席财务官身份加入淘宝网，并担任组建淘宝商城的重任。10月围城时，他正身处风暴眼中。你是从什么时候发现这个事情已经失控了呢？2天以后吧。2天以后。2天以后。你是从什么时？然后它变成了一种过激的行动，变成了一种过激的行动，去这个恶意的攻击其他无辜的商家。那么在这个时点上，你会发觉这就不是一个简单意义上的说，我对这样的一个规则不满意，我有一个诉求。那么已经变成了一种我们很多人应该整个互联网界基本上都没有碰到过的一个情况，就是说，我不满意，那我要找一个无辜者表达的方式，结果我是用去对无辜者进行一种伤害的方法来表达我的诉求。你后来厘清了没有？究竟是哪一种人是闹事的核心的成员，或者是对这个新政最不满意的成员？我们把整个的这样的一个闹事的人分成2种，一种是我们认为是恶意的，一种我们认为是确实在这个中间会有一些商家，他们刚进入淘宝商城，尽管我们当时出这个新的规则，其实这个规则我澄清一下，它不是10月10号即时生效。它是12年的1月1号生效。我们之所以提前将近3个月出，就是希望给大家有一个缓冲期。但是你无论是3个月还是4个月，你肯定会有一群人是在你出那个标准之前刚进来的。当时的原来的方案是没有一个缓冲的，他会觉得，我刚来，我还没怎么地呢，你就变了，对吧？那我们需要给他们一个交代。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经过1个礼拜的思考以后，我们出了一个过渡的方案，绝大多数商家都接受了这个方案，整个续签的范围和比率是非常高的。10月围城之后，17日，淘宝商城召开新闻发布会，马云当众道歉。但是我们对自己工作上面的不足、方式方法，我们进行全面的反思，并对中小卖家承诺了一系列的优惠和资金扶持政策。消费者在淘宝上面买到假货，客户赔就是卖家赔，淘宝商城赔，我们生意总全部赔光。虽然事件得到解决，但他对淘宝所在的阿里巴巴集团，甚至马云的形象都造成了伤害。几个月过去了，天猫内部对这件事持什么样的态度？他们对自己的商业模式是否有了更深刻的认识？我相信你肯定跟你的团队一起对这件事情做了一个复盘。是，我觉得其实最大的我们的一个思考，其实是我们对一个词
有一些新的认识，就是说是所谓一个社会公共平台这6个字，就是说天猫或者淘宝商城是一个企业，有很多的行为是企业行为，但是作为一个社会公共平台，你不单承担这样的一种在法律上你站得住脚，和在契约上你没有问题，你对其他影响力你就不管，这是不行的。这是我们在这件事情上一个最大的一个感受。我们作为这个平台的管理者来讲，在这个上面，我们是需要去不单在意识上去加强，这里边涉及到一个社会，作为一个这样的一种公共管理的方法和一种能力的问题。我曾经跟这个马云有一次聊天，我说，早在几年之前他就提出来过，说淘宝需要经济学家、社会学家、心理学家。我们把这件事情和这3个家挂起钩来看的话，确实，因为这3个经济学家、社会学家、心理学家，他们提供了很多的这个社会宏观这个经济管理的或者社会管理的一些方法和本领。这些我们作为一个微观的企业，我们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我们普遍是要补课的，是要加强的。这是我们从这件事情上一个看到的东西。这是百度百科上的天猫词条，它的历史起点是2003年5月淘宝上线。作为中国最大的个人对个人电商平台，淘宝让上网开店成为一种新的就业选择。2008年，淘宝的注册会员数已经接近1个亿，商品登录数有2个亿，全年完成了近1000亿元的交易规模。但是，随着规模越来越大，这个由无数个体户组成的集市日益暴露出商户无证非税经营、充斥水货假货等一系列管理难题。也正是2008年，淘宝网将正规持证纳税的商户切割出来，成立淘宝商城。2011年，淘宝商城成为独立公司，2012年更名为天猫，彻底切断了它和淘宝的关联。天猫为什么要酝酿独立？天猫切分出大商户、抬高准入门槛的背后，又潜藏着什么商业逻辑呢？其实很多人有各种各样的猜测，我就把一些猜测直接就向你来进行澄清。比如说，有人猜测说，原来商城是作为一个经济特区一样的存在于淘宝之中的，蛮好的。但是呢，考虑到说，因为淘宝存在这样那样的问题，它不能上市，所以说把商城这个优质资产切割开来以后呢，商城是可以单独分拆上市的。你觉得这种猜测有它的道理吗？这完全是个猜测啊！我其实在很多场合都正面回应过这个话题。整个分拆跟这个 B2C 业务天猫去独立上市完全是没关系啊。天猫不会去独立上市，我可以这样正面的来回应这句话。这个拆分完全是从整个，第一是从这个消费者的需要、用户的需要来做的；第二个是从整个业务发展的特点来进行。如果我们先不谈消费者和这个商户这一块，我们来单谈你们自己的这个业务部门里面这一块，是不是淘宝商城在淘宝里面壮大起来以后，在资源分配上会两者之间产生很大的矛盾，或者是有竞争的关系？其实从我们无论怎么拆分，其实有一点非常重要，就是淘宝网是一个很大的母体，那么所有的 B2C 的商品、天猫的商品，这个过去和未来都会在淘宝网里出现，所以对我们来讲，有几个东西是非常互相连接，是不可能分开的。第一个东西就是用户，我们有4个亿的会员，这个4个亿会员是非常宝贵的一个财富。流量是不能分，就是用户是不分的。用户是不分的，流量，因为你有2扇门，你毫无疑问你会在大街上再去吆喝更多的人从大街上进来，从靠街的那扇门进来，对不对？那什么是分的呢？商户我们看到肯定是你要分的，对吧？对，我们分两个方面来讲，一方面就是商户非常简单，大家非常容易理解，就是说，作为天猫的商户都是企业商户。那么在这里我想强调一点，就是说天猫的企业，我希望是真正意义上的企业，而不是拿了一张营业执照，挂着一张企业外衣的一个作坊。淘宝集市啊，它更多的是非专业 B2C 的，
我之所以这样说，就是说，其实当中有一大堆小的卖家，他们本质上还是职业的卖家，它不是一种交换二手闲置物品的。但是我们现在做一个天猫，那这个区隔点就是说是专业非专业之分。我们要服务的是专业 B2C 企业，他们服务的是小 B2C 或者不专业的 B2C。作为被马云委以重任的天猫领军人，张勇在不同场合中都表示，服务专业 B2C 企业，打造被消费者认可的无忧购物流程，保证商品和服务品质的确定性，是天猫2012年的重要任务。你是怎么理解这个确定性这3个字的？我说的确定性很重要一点是说，作为商家，他提供给消费者的商品也好，服务也好，他说的和他兑现的是一样的，这就叫确定性。如果我们简单来说这个问题呢，就比如说1、2、3，什么方面的？第一个方面，我们是希望能做到一个消费者，他想买什么东西，他买到的东西和商家跟他说的是一模一样的。第二个就是说，消费者下了订单，商家一定有货给他，一定有货给他。那么这一点不太熟悉网购的这个观众会觉得，哎，这还不简单这个卖东西一定有货，对，这是最基本的道理。但我可以说，在这个里边也分一种正常的缺货和你不能理解的缺货。就故意的，他故意的，他本身是没有库存的，他就在网上挂一个图片，有人来买了，他再去进货，再卖给他，但是他不知道这个货还有没有，他体验就很差。对，他的体验就很差，所以这是第二个确定性。那第3个确定性呢，是涉及物流的，就是说你不要晚到这个很容易理解，但我认为也不需要早到，就是你说好1天就1天，你说好3天就3天。这个你早来家里还没人呢，对不对？那我问题就来了，你作为平台商，货也不在你手里，服务也不是你直接面对消费者提供的，你这个确定性的这个抓手在哪里？这个非常好的问题。我们作为一个平台，我们的抓手就是说，让能够实现确定性的商家，能够提供好的商品和好的服务的商家，获得更多的商业机会。我能不能这样理解？你手里有这几件武器支付宝算是一个，能够掌握它的这个信息流，你的搜索的导向是可以掌握它的这个消费者的人流的，还有你的那个保证金的制度，你是可以有惩罚的。你对我们很了解了，没有一个直接的方法说，哎，我要保证这个确定性，我自己来做我们不是这样想的，我们是想说，通过你刚才说的那几方面。第一，通过这个让服务更好、商品更好的商家获得更多的商业机会，而不是只是卖最多的人获得更多你卖得好，结果一大堆退货，你肯定不行。那么第二个，你说好的你要提供这样的服务，你做不到，你就要付出代价。我们现在用的方法是假一赔五，从今年开始，假一赔五的概念就是你一个商家最终被发现卖了100块钱的假货，他要赔给消费者500块钱。这500块钱就是从保证金里面扣。对，然后他的店就立马被停掉。那么这个时候，对于这个想冒天下之大不韪去卖假货的商家，就要想一想，他冒这个风险和他获得的收益是不是对等？这些都是目前已经进驻天猫的品牌旗舰店。中国的网购经过10年的发展，已经到达近8000亿的规模，占全国总零售额的4.3%。庞大的网络消费需求召唤着传统零售商，但网上混乱的渠道和惊人的低价又让他们裹足不前。在网上开店会不会对线下渠道造成冲击？复杂的网上渠道又该如何管理？天猫作为一个纯平台，能够协调好各种交错的利益关系。我现在总体的把这些商户的疑惑，向你反映一下。比如说有商户有疑惑说，我们交那么多的保证金，全部交给你，那你手里面不是一下子有一大笔钱？这笔钱用处在哪里？你可能拿出去用作他用。这个问题很简单。其实，第一，严格来说，这个保证金并没有交给天猫，
但都在你的大盘子里啊。不是，这个保证金都冻结在每个商家自己的支付宝账户里面，因为你的支付宝账户对应的钱和你在银行里的相当于的备付金是匹配的，你不可能把这个钱挪到别的地方去啊。那还有，现在天猫啊，就是这个品牌商和贸易商同时存在。比如说，我如果输入一个卡西欧，它光左侧这个推荐的这个精品店啊，就有7家，而且是比价的。那我想，我作为一个商户来说的话，将心比心，我肯定希望我在你这儿是唯一的一家出现的，是吧？至少消费者选择我的时候是唯一一家出现的。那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选择给到消费者？那么对于店家会不会不公平呢？我觉得这恰恰反映了一种作为一个平台的一个公平性。就是说，对我们这个平台来讲，我们希望给消费者这个足够的选择，但不是唯一的选择。你卡西欧手表，你可以从这个店买到，你也可以从品牌商买到，你也有可能从它的一个渠道商这边买到。那么作为消费者，你无非就比较几样东西，它的商品本身的价格，它的这个店的服务的能力，然后你在这个中间进行比较，进行做选择。至于这个度是多少，那我觉得是仁者见仁，智者见智。那你的人和智是什么？我觉得对于一个消费者，所谓货比三家嘛，他有那么3到5家的选择，我觉得非常可以接受的。但是呢，从我们的角度来讲，我们不会说，哎，对不起，这里有3个人在卖卡西欧了，第4个你就不能来了，这不是我们的运作的理念。你当时前2年你还真有这个理念，当时你还规定了1个品牌商，然后最多是带3家相应的分销商，对不对？那个政策为什么后来改掉？这就是我们觉得，就是说，你永远不能决定说新来的那个是比现在的好还是不好，这不可比，对不对？因为他没有来做过，所以你最终是让市场经济规律这个优胜劣汰的这个规律自己发挥作用。你这样想法对于消费者是 OK 的，但对于很多品牌商来说，你要说服他进来，恐怕就会有难度了。他会想说，我不愿意跟这些分销商们在一起，他可能会影响到我的销量，他会让我会左右手互搏我自己在跟自己比价，我不是在跟我的竞争对手在竞争，我是在跟自己竞争，会不会有这个问题？其实这个问题我们跟很多商家谈到过类似的问题，但是其实这个非常好的一个比较就是说，你看一下所有的销售渠道，即使在线下，你忘掉互联网，在线下这个销售渠道也不是垄断。这是另外一个问题啊，我很想知道，就是说有没有品牌商向你们提出来，我希望我进驻的一个前提条件就是你把他们都赶走，就我一个。在2、3年以前，我们收到这样的问题会比较多，但是经过这段时间发展以后，已经这些品牌商从抵触开始到正面对待和认识到，在网络上同样能够形成一个销售的渠道体系，渠道体系。所以现在其实你可以发觉，我们上面有一些品牌商他们已经形成了一个所谓的一个旗舰店，带着若干家它的专卖店一起来经营。很多这个商户可能还有这样的一种疑惑，他会不会对我线下的商品造成价格上的冲击？或者是你有什么方法能够告诉他说，采用什么方法其实可以避免这个？这个话题是最经常谈到的一个话题，就是渠道冲突问题这个特别是传统品牌进入到电子商务在网上以后，他会发觉说，哎，这个我线下的生意怎么办？那么其实经过这么几年的摸索，其实已经形成了一系列有效的方法。我简单举几个例子比如一种现在常见的做法，最有效的1、2个就行，就是随便讲2个吧。第一个，比如说研发针对网上的新产品我们现在有一个术语叫作为网络特供款它通过产品的区隔产品本身的区隔，这几个型号是线下没有的。比如说化妆品，它很难短时间的研发一个基于网络的新的东西。那么怎么做呢？有很多这个商家品牌商，他的做法就是形成网络专供的 package 组合装就现有的产品进行不同的组合就是说，总之一点就是说，渠道的冲突通过产品的区隔进行一定程度的区隔和变化。因为时间的关系，本期节目到这里不得不告一段落。但是以上内容还无法穷尽我们的好奇。从天猫张勇的采访中，我们可以看到未来趋势，所有传统零售商都可能通过不同方式走上电子商务的道路。
天猫和它所在的阿里巴巴集团就是要抓住这个巨大的上升浪，趁势而起。天猫已经是1000亿量级规模，所以它的每一个战略举动都直接影响到中国电商群落的生态平衡。作为平台的天猫，未来会有哪些重大布局？它又将如何应对京东商城、苏宁易购等对手的强势竞争？什么是张勇眼中中国电商行业的未来格局？让我们在下期节目中一一问答张勇。好，我是曾杰，咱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